大家好，我是 Tony， 我现在在新北市双溪区虎豹潭，今天从虎豹潭出发，造访附近的红潭古道。这里是虎豹潭的停车场，虎豹潭步道入口。这是虎豹潭的公厕，设施非常完善，所以很多游客要前往平溪古道途中，都会先在这边暂停，上完厕所，然后再往平溪古道。这是虎豹潭梳子坝，过梳子坝以后，取左行是虎豹潭古道，取右行是虎豹潭步道。我们取直行，走往龙仔厝老阿楚古道，然后再从老阿楚古道衔接红潭古道。前面那里有小瀑布。我们继续前行，前面有岔路，取左行，进入龙仔厝古道。直行也是可以环绕一圈，在前面汇合。老阿楚古道是属于昔日大坪越岭头城大系的一条保甲路，因为当时大坪区的区长朝田在这边有公馆，是老阿楚。所以这一段就被称为老阿楚古道。前面那里就是朝田古厝，是日本时代初期大田区区长朝田的公馆之一。这是朝田的大老婆住的。那待会我们要造访的老阿楚，那是小老婆住的。好，进去看一下。朝田公馆，蛮有规模的古厝。朝田是本地的地方领袖，在乙未战争之后，也曾经抗日一段时间。后来看见势不可为，就只好接受招降，所以日本政府就任命他为大田区的区长。当时其实很多抗日的领袖，例如深坑的陈秋菊也是如此。我们现在走入朝田公馆，我上次还没有注意到，这边有枪孔，在大门的左右两侧都有枪孔，侧门这里的枪口也很清楚。所以可见当年地方并不平静。我们现在离开朝田公馆，继续走往老阿楚。现在上午9点钟，走在这样的古道，非常的舒适。前面岔路要取左行，右岔路可以绕回虎豹潭。现在开始爬向越岭安部。这段爬坡还不到5分钟，上面就是越岭安部，接着就一路下坡了，走往老阿楚。我们已经越过一座小山丘，这里有荷花池。这栋石头厝就是老阿楚。不过后来倒塌，现在只剩1层楼而已。大坪24号，老阿楚。当年我第一次造访的时候，还以为大坪22号这是老阿楚，是这一栋才是。旁边就是大坪21号，也是石头厝。
我们现在继续走往附近的大坪26号赖仔。我去年有造访过，那是160年的枪孔屋。赖仔养的狗叫做阿丑阿拜，去年跟他打过招呼，不知道还记不记得我。从大坪21号旁边这边的小径往前走。哦，听到狗吠声了。哦，不止一只。叫它名字啊。前面是26号。阿拜，我要买青草茶。哎，阿拜，阿拜这一只黄色的，今天女主人不在，所以狗狗很忠心，不让我们上去。好了，今天无缘喝青草茶了。这段古道沿溪行。前面这座小拱桥是楼仔2号桥。民国68年12月5日竣工，朝镇南堤，不知道是不是朝田的后代。过桥后有岔路，我们要取左行。右边的话，可以绕回虎豹潭。这里有指标，往太平山山腰古道、红潭古道、石阶步道上行。到了，石头错，没有看到门牌。哇，前面有狗狗。我们是往这边走。没事。这是大坪21之1号。现在走一段产业道路，走往红潭古道。确定你离去。走往大坪20之5号民宅。这里的山谷还有不少民宅。大坪20之5号，我们要继续往下走。前面水泥桥的右侧，这边有一条小径，这条小径应该可以接上红潭古道，不过入口没有任何登山条。不过看离线地图，这个方向是对的。小溪涧，我们接上红潭古道了。那现在就越溪进入红潭古道。在双太产业道路还没有完工之前，红潭古道是大坪庄重要的一条道路。当年的太平庄庄役场就在这条古道的路上，还有开拓大坪地区的先驱人物黄千总、黄廷泰，他的古墓也是在这条古道上。这条古道平缓好走，沿途应该就没有太多的起伏了。这片山谷现在这边长满芒草。早期这边应该是拓垦地，因为100多年前，大坪庄庄役场就在这附近。现在是一片荒凉。这附近的土地全部荒废了。前面有小水泥桥。过桥后取右行。根据蓝天队的探访记录，由这边小径往上爬，
黄庭泰古墓就在半山腰那边吧，不过那是几年前的探访记录了。现在这边完全没有登山条，我还是去找老婆好了。她已经走到前面了。沿溪走出去就会抵达红潭。这里出现农园了。大坪15之9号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我们快抵达红潭古道的终点，也可以说是红潭古道的入口，就在双泰产业道路旁。前面这栋房子就是红潭，我们走出来了。前面就是双泰产业道路。这栋房子就是红潭。所谓的红潭就是临时公潭。早期山区这边的妈祖或是阿公出巡的时候，由于山区村落非常的分散，所以一天走不完，必须要有一处临时的休憩或是过夜的住所，就被称为红潭。那我后面这栋房子就是以前这边妈祖出巡的时候，从丁兰谷到寿山宫途中的一个妈祖过夜休息的地方。所以这个地方就被称为红潭。红潭旁边这里有大坪公厕，那更前方约100公尺处，那边是总爷祠，祭祀开拓大坪地区的先驱人物黄庭泰、黄千总。总爷祠。这间庙现在看起来有点落寞。南营首府官，总爷祠，上面刻有咸丰2年阳月，这是黄庭泰去世那一年。黄庭泰在大坪的地位，就相当于吴沙在噶玛兰的地位，都是开拓地方的先驱人物。黄庭泰是在嘉庆20年。从艋舺营调到噶玛兰营，担任头围的守备千总，所以被称为黄千总。黄庭泰在任职期间，率兵巡守，发现这边的山谷有一片平坦的谷地。那在道光4年的时候，他被罢官，他没有离开台湾，而是招募佃农进入这个地方开垦，所以这个地方就被称为黄总大坪。所以黄庭泰是开拓大坪的先驱人物。他在咸丰2年去世的时候，那他的墓园就在红潭古道那边古道旁的山坡。那地方人士也在这边盖了这间庙总爷祠，来感念他对开拓大坪的贡献。总爷祠的后方还有一块大正6年的开大坪因公诸事碑。不过庙后方紧贴山壁，所以没有办法清楚地拍到这块石碑。接下来我们就走双泰产业道路回到虎豹潭，这样就刚好是环状一圈。不过大概要踢马路2.3公里吧。幸好今天天空有淡淡的云朵，所以走起来应该不会太热。大坪处处可见荒废的农田，水总爷祠变得寂寥，也是其来有自。左侧这里有一间小庙，双溪保存很多这种古老石器土地公庙。双泰产业道路没什么车子，所以健行还蛮惬意的。
F815一天4班。哎，这冇90的呀？无我150里面找。这边有一摊，这个信箱变成投币处。隔壁这里还有一家。这是双泰产业道路沿途最美的风景。自助式良心商店。苦瓜。一坛100，他算我。我说我只要买1半，他说可以。那一摊刚好老板在，所以可以买不同的组合。买少一点。栗子南瓜。栗子南瓜，哇，好重！我帮你拿这一颗好了。我帮你背包。我们回到虎豹潭停车场了，差不多走40分钟而已，还蛮快的。虎豹潭公车站牌旁，自助式贩售啊，黑松沙士，来，25块，牛枣梨呢？哇，这有冰棒哎！冰棒2元。花生、芋头、凤梨。哦，爬完山还有冰棒可以吃。我们回到虎豹潭了。今天走的环状路线稍微有一点点复杂，包括老瓦蜀古道、太平山山腰古道、红潭古道，详细的路线地图，还有 GPX 离线地图档案，我会放在影片下方的文字说明栏里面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我们今天的旅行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影片下方的文字资讯栏里面有红潭古道的 Google 地图及 GPX 档案网址连结，欢迎您点选网址，打开地图，作为旅行的参考。